73岁泰王好霸气，亲自驾驶皇家飞机回国，圆满完成不丹之旅。当地时间4月28日，泰王和苏提达结束对不丹的国事访问，从帕罗国际机场启程返回曼谷。值得关注的是，此次往返皆由泰王亲自驾驶专机。帕罗机场地形复杂，起落难度极高，被誉为全球第3危险的机场，泰王却亲自驾驶，足见他的飞行技术高超。尽管为期4天的外交行程紧凑而繁忙，但这位拥有顶尖战斗机飞行资质的君主，依然展现出卓越的专业素养与充沛精力。对这位经验丰富的王牌飞行员而言，驾驭民用客机可谓游刃有余，彰显其独特的个人风采与非凡能力。苏提达王后现身帕罗国际机场时，身着一袭宝蓝色现代斗篷礼服，流畅剪裁勾勒优雅身姿，同色系高跟鞋与精致手拿包相互呼应，搭配利落高盘发造型，璀璨珠宝点缀其间，尽显华贵大气。她优雅跟在泰王身后，温婉知性，完美诠释王室风范。不丹王后身着一袭明艳的玫红色传统礼服，将低马尾自然竖起，温婉气质尽显。她与不丹国王并肩而立，亲自送别泰王夫妇。临别之际，双方频频挥手，目光中满是不舍与关切，微笑致意间传递着真挚情谊。温馨场景为此次外交访问画上温情句点。